我也不知道这个苹果是啥，苹果这个系统是啥哈，就是它有个问题是啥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没搞明白，到今天没搞明白是咋回事。我好像是用我的苹果账号登录了我妈的那个苹果手机，然后呢，我妈就在她电话里给我备注是什么呢？俩字儿，儿子。啊，很正常吧？很被儿子吧，就是打电话，我给她打电话那边儿子啊，就是这样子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呢，我所有的设备都变成儿子了。我不知道这个怎么设置啊。那天呢，我因为我用那个苹果耳机啊，我苹果耳机。那天呢，我也是跟一个这个艺人同台，我俩准备要合唱一首歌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俩先对一下。对一下这个段落嘛啊。这个女歌手是谁呢？就是我先不说了。哎，这个女歌手你们都认识。然后呢，我就打开耳机，结果我电话直接弹出儿子的 AirPods， 他看到了，他当时我说啊，没事，我说是当时我也紧张，我也没办法跟他就讲这么一大轮，因为我跟你们可以坐在这上面，我可以跟你坐在这儿聊这个事儿是怎么回事，但我没法跟你紧张。我说这是怎么设置的？跟我估计我妈设置的吧，我就一笔带过了。但是明显感觉他看我已经懵了。然后呢，过了几天，他就说找我，我俩演出了嘛，他就说宁哥。我跟你聊个八卦呗，我说怎么事儿？你是不是有孩子？我说你听谁说的？他说没事，你跟我说，我绝对给你保密，但是我就想八卦一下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？我说是谁传的？怎么能传出这种事儿？我年龄大也不能往这方面传吧？他说我那个看你手机，你那个。耳机是你儿子的吧？我一整个震住了，我说啊，你原来是纠结在这个点上。我说啊，我给他解释一下，我说我真没有啊，有我就跟你分享了，咱们都是圈内人，跟你说实话也没关系。但我真没有，这是我妈给我设的那个设置的一个账号，也不知道怎么苹果 ID 弄了什么玩意儿东西啊，一整个社死。这个故事叫做儿子竟是我自己，我就是个儿子啊，厉害。